可以算是新歌，然后其实很少发表。那这首歌呢，叫做原本是他的名字叫做《越过花花你的彩虹》，不过我有跟部落的人吵架，你知道吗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写那个歌谣？我就改了一下哦。现在在 YouTube 上面也可以听得到这首歌，叫《绽放彩虹的花环》。哦，好，这首歌很好听的一首歌啊，就是全屋语啊。我要讲这首歌的啊。意思是说，就是感谢老天爷，感谢祖先啊，能够让我们一个这么好的地方啊生活啊，就是因为啊有你的啊眷顾啊，所以才有我们很好的土地啊，让我们在我们的啊你的阳光照亮我们的衣服，照亮我们的生活，照亮我们的人生啊，人生哦，好的，这首歌叫《绽放花环》的啊，绽放。彩虹的花环，哦，听啊听啊！我一直想要把这首歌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三不会唱一下嘛，对不对？刚才我一直在想说，很好听的，要三不唱一下嘛，哎。乌鸦卡丢的羁绊，难熬过。No.
真的，我一直在讲那个有没有录音的问题啊。写这首歌的时候啊，其实那时候就是因为自己我有回去，就是原本是在台北这里工作啊，然后也住在台北有很长的一段时间，然后呢就是在我回去自己的家乡、自己的部落的时候，然后部落有遇到很多很多的状况啊，就是比如说像天灾什么的都有啊，然后我自己在看我自己的部落的时候，就是有特别特别的感觉啊，那也很少也很少就是用我自己的方式来去写部落的歌。我的部落叫嘎达丁布，资本，台东资本。有一些朋友可能还不知道我住在哪里。如果下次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到我们部落来走一走，看一看，好吗？好不好？可是记得要穿秋裤或者是那种防蚊衣要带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有小黑蚊咬你。